第十八题，曾文水库具有蓄水防洪的功能，因此较适合建造哪一种发电厂？这个当然就根本不用看嘛，蓄水嘛，所以当然是所谓的水力发电，让我们的水蓄水之后有位能，位能往下会变动能，然后去推动涡轮机达到发电。这个去这份水库既没有看到风力，也没有看到太阳能，也看不到地热，所以当然都不会是。所以第十八题，当然我们选择的答案就是问我们说适合建造哪一种发电厂，我们当然选择的是 C 水力发电厂。